结束了。但你跟我的人生才正要开始。王师傅，以后这个家换灯泡的任务就交给你了。我跟明珠不是你想的那样子，他的心一直都是过不去的那一关，一直都是。你敢真正拢袂离开？我想就是破镜了。这几块买卡才无算几块钱。